原标题，这家族三代皆包办婚姻，可每对夫妻都幸福，实在羡煞旁人。作为现代人，我们只要一听到包办婚姻一词，可能就要不禁皱起眉头，因为这种形式的婚姻好像封建社会中的父母之命，而包办婚姻往往都以不幸收场。但凡事都有例外，在中国近代历史上有两个家族三代人都是包办婚姻，可算每对夫妻都非常幸福，而还为中国近代化发展做出巨大贡献。钱君夫，1880年，他出生于晚清一个没落的经商世家，尽管家道中落，可钱君夫从小十分聪明，很有才华。当时杭州有个富商名叫张乐山，此人曾担任过清朝两广盐运使。张乐山独具慧眼，他觉得钱君夫长大后必成大器，于是想把自己的女儿许配给他。钱家本来就没落了，既然有人愿意把女儿嫁过来，这桩婚姻自然是父母包办下来了。张乐山的女儿叫张兰娟，她嫁给钱君夫的同时还带来了丰厚的嫁妆。因为张乐山很富有，所以给了女婿好几座园子，而且还出资让钱君夫东渡日本留学。说到钱君夫和张兰娟这一对夫妇，可能大家不太了解，但如果说到钱学森，相信每个中国人都知道，他被誉为中国导弹之父、火箭之王等头衔。钱学森就是钱君夫和张兰娟的儿子。钱君夫后来担任浙江省立第一中学校长，又在北京任教多年，担任过浙江省教育厅厅长。而张兰娟是大家闺秀出生，心地善良且聪明过人，还有着惊人的记忆力，所以钱君夫和张兰娟两人的包办婚姻很幸福。但夫妻俩唯一的遗憾就是没有女儿，只有钱学森一个独子。恰好当时好友蒋百里有五个女儿，于是钱君夫想让对方过继一个女儿给自己。蒋百里是清末秀才，是民国时期著名的军事专家，他爽快地答应了钱君夫夫妇的要求，把三女儿蒋英过继给好友。于是蒋英改名钱学英，他跟钱学森成了兄妹。钱君夫夫妇对这个女儿非常喜爱，但没过多久蒋百里夫妇又后悔了，于是又提出要求，想要把蒋英要回去。十分聪慧的张兰娟便说，要回去可以，但她现在是我干女儿，将来都给我当儿媳。于是下一辈的包办婚姻又形成了。钱学森后来跟蒋英结婚，继续幸福美满的生活。钱学森为中国导弹、原子弹事业做出巨大贡献，让中国的科技事业至少推进20年，这其中离不开钱夫人蒋英的支持。三代人两段包办婚姻都能如此幸福，令人羡慕的同时也让人感到惊奇，可见好人无论怎么过都会注定一生幸福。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